录制对话很简单，首先我们到音效这边麦克风录制，然后准备说好话咯，按一下录制。有对话更精彩，按停止就会出现了。你可以这边先做一个编辑，也可以事后再去编，这边可以播放看看，听看看。有对话更精彩。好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把它储存起来。这边你可以取个名字，这样要比较好记。好，有对话更精彩。当然可以做事后的编辑咯。